戴着口罩被送出警局，他就是涉嫌到振兴医院丢掷汽油弹的嫌犯。今年42岁的汪姓男子，平常靠着帮朋友卖蒜头为生。民国99年有一起诈欺前科，就是因为把账户卖给诈骗集团，被当作人头账户使用，现见生活并不富裕。这回因为右脚踝开刀，认为没有被治好，才会愤而犯案。 案发之后，警方调阅周边监视器，锁定男子骑乘的机车展开清查，还发现他在犯案之前曾经骑着这辆机车前往加油站。21号上午，男子先从淡水的住家骑车外出，前往附近的加油站购买汽油，制作成汽油弹之后，就从淡水骑车到北投的振兴医院丢掷。犯案后，则是跑到朋友家聊天，过程中聊到自己犯案了，在朋友的劝说之下，4个小时之内主动投案。王姓男子因为一年前来到振兴医院的针对他的右脚踝来进行开刀手术，但是 一年过去还是持续觉得隐隐作痛，于是他竟然买了汽油之后就来到振兴医院投掷汽油弹泄愤。就因为脚踝手术自己觉得迟迟没有好，竟然就丢掷汽油弹泄愤。好在当时门诊区民众不多，没有造成人员伤亡，否则一时的气愤恐怕得要付出无法弥补的代价。记者加明郭先阳 SNG 小组台北报道。